大家好，我是米勒克执行长坦克。大家有收过礼吗？噔噔，漂漂亮亮的礼盒，你都只有看到什么？你应该都只有看到漂亮的盒子吧？你很少会看到什么？我们后面很重要的营养成分。对啊，其实呢，我们送礼虽然漂漂亮亮的，我们也要吃得很健康，所以一定要记得，除了看到漂亮的礼盒以外，我们还要看到它后面的营养成分哦。成分表里面都会写得非常的清楚。像我们假如说有要养生的啊，或者是有比较注重自己身体的啊，其实我们的营养标示非常的重要哦。为什么？因为它里面帮大家都算好的，像是有想要减肥啊，或者是比较养生的，我们就要注意什么热量啊，或者是我们讲的碳水化合物会不会很高？那如果像是我们讲的有肾脏病啊，或者是不能吃像是我们不能吃太多咸的东西，高血压的朋友们也要注意钠含量哦，要不然其实我们吃了很多的美食，其实我们身体也会负担很大。像是要减重的、养生的，或者是我们讲的要有可能自己身体上面比较没办法吃那么多，都要稍微要看一下这后面的营养成分以外的，还有一个是什么营养标示哦。